嗨，大家好，我是索菲亚。今天我们来分享口语发音技巧连读，希望你喜欢。OK，Let's start。这个，this，第一个音，舌尖贴住上排牙齿，通过舌尖和牙齿的摩擦产生的摩擦音，第二个音，a，和 a 拼在一起，z，加上一个清辅音 s，this。This 是 be 的第三人称单数。is，a 后面的是 z 连起来，is，我的。My，第一个音是鼻音，双唇紧闭，让音顺着鼻腔出来，然后面这个音呢是双元音，你要发的饱满，I，后面的 E 要把它发出来，I，my，my。My 誓言、誓约。Oath 前面的音呢是双元音，o 由 a 向 u 滑动，o，紧接着出现了一个咬舌音，用你的舌尖贴住上排牙齿。通过舌尖和牙齿的摩擦产生的气流声，oath，oath，oath。这是我的誓言。我们在读这句话的时候，注意要把每个单词读得清晰准确，这样。别人才会听懂你在说什么。This is my oath. This is my oath. This is my oath. 学习英语不仅仅我们要让美国人听懂我们在说什么，而且我们也要听懂美国人在表达什么。那这个时候，听懂美国人他在现实生活当中他们的日常用语表达，那大量的连读技巧需要我们掌握。比如，这是我的誓言，这，this。是，is，那么这两个词，第一个音 s 和第二个音 a 进行了连读，this is，我的 my，它的尾音是 e，和誓言 of，它的首音 o。有一个连读，因为它是冤冤相连，那这个时候呢，往往会加一个 yeah 的音，myself，这是我的誓言，它就读成了 this is myself，this is myself，this is myself。
This is 连读为 This is my oath 连读为 my oath。This is my oath。This is my oath。This is my oath. This is my oath. 好，现在我们总结一下，这是我的誓言，它的发音技巧，主要是连读。这是我的誓言。首先，我们要把每个单词读清楚。这，this。是，is，我的，my，誓言，誓约，oath。This is my oath。我们在读这句话的时候，第一个单词的尾音 s 和第二个单词的首音 e 连读为 this is。第三个词 my 它的尾音和第四个词它的首音 of 连读为 my of，这样整个这句话它就读成了 this is my of，this is my of，这是我的誓言，this is my of，你听懂了吗？OK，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Thank you. Thank you for watching. Please subscribe. See you.